我们在雅敬和安娜的后裔身上赞扬他们，因为上主把所有人类的祝福给了他们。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在这圣雅敬和圣安娜的纪念日，我们特别来感谢天主，我们也特别来为长辈们还有所有的祖父母来祈祷，今天是属于他们的日子。那我们也感谢天主，在我们明天开始就可以回堂区有实体的弥撒，我们感谢天主这段时间给我们的种种的恩宠，也让我们借由这些恩宠这一段时间的恩宠，也让我们回到堂区也开始实践生活出我们信望爱堂区的信仰这样的建立的这样一个团体那现在我们大家认罪，准备我们的心灵，能虔诚地举行弥撒圣祭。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上主，我们祖先的天主，你赐给了圣雅敬和圣安娜特殊的恩宠，使你降生成人的圣子之母由他们生养教育，求你因二圣的转求，赏赐我们获得你所预许的救恩。以上所求是靠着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阿们。恭读德训篇。现在让我们来赞扬那些著名的伟人和我们历代的祖先。我所要称扬的人都是宽大为怀的人，他们的义举不会被人遗忘，他们的善行与子孙共存，他们的后裔保有着善行的产业，他们的子孙履行盟约，他们的子女因了他们也是如此，子子孙孙永世长存，他们的光荣绝不会泯灭，他们的遗体必被人安葬，名誉必流传永世，民众必称述他们的智慧，集会必传扬他们的美德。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上主，天主把他祖先达味的预作赐给了他。上主，天主把他祖先达味的预作赐给了他。上主向达味起了誓，绝不会将誓言收回。我要使你的儿子继承你的王位。上主，天主把他祖先达味的预作赐给了他。上主拣选了西庸作为自己的王宫，这就是我永久安息之处，我愿意在这里居住。上主，天主
把他祖先大卫的御座赐给了他。我要在这里为大卫兴起一位后裔，受父者前明灯常燃。我要使他的仇敌被常羞辱，使他头上的光冕光耀夺目。上主天主把他祖先大卫的御座赐给了他。阿肋路亚，阿肋路亚。我们期待着以色列的安慰，圣神也在他们身上。阿肋路亚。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恭读圣马窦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对他的门徒们说：“你们的眼睛是有福的，因为看得见；你们的耳朵是有福的，因为听得见。我实在告诉你们，有许多先知和义人，想看你们所看见的，却没有看到；想听你们所听见的，却没有听到。”上主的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今天我们教会庆祝两位很特别的圣人啊，就是圣雅敬跟圣安娜啊，就是耶稣的祖父母啊，就是圣母的爸爸妈妈。那很多人很好奇啊，怎么会有这个纪念日啊？为什么会有这些对圣雅敬跟圣安娜的特别的敬礼啊？事实上，我们在圣经里面也看不到有这样的记载啊。那我想，教会会有这样的敬礼啊，主要就是对耶稣还有对圣母天主给我们的这么大的礼物啊，救世主诞生啊，给我们为我们受死受难，给我们永生的生命啊，这样的救世的奥迹的一个感念啊，所以把他对耶稣跟圣母的恭敬啊，然后感恩啊，把他推理回去啊。那既然耶稣为圣母所生啊，那圣母有天主的特别的恩宠啊，那他的父母亲应该也是哈。假设圣母是天主完美的一个受造物哈，也是我们人类圣德的典范啊。那他的父母亲应该也有这样的一个德性哈。所以教会的历史里面对圣雅敬跟圣安娜的一个敬礼，就从这样的一个基础哈，感恩以及对天主的救赎的圣爱。在圣母的身上所展现出来的那由这样来展现出这样一个对圣母的父亲母亲的一个敬礼那相信他们既然圣母有这样的德性他的父母亲相对的也有这些德性以及天主的恩宠所以在圣雅敬跟圣安娜的名字里面也有很深的意义那照教会的一些专家说，圣雅敬的其实原本的意思就是上主的准备哈，上主的准备，那也很有意思哈。因着圣雅敬因着他的名字他这个人名字就代表这个人哈，上主的准备准备什么呢？就是透过他生的女儿圣母然后。圣母生的耶稣那产生的救主等于借由这个圣雅敬他这个人他也准备了救世主的诞生透过圣母那准备救世主的诞生那圣安娜这些专家学者说他的名字本来的意义就是恩宠恩宠天主的恩宠所以这对夫妇那他们准备的天主子的诞生这一切都是恩宠
不只是他们夫妇的恩宠，尤其是借着他的女儿圣母玛利亚跟圣神的合作产生的救世主，不只给他们自己带来恩宠，也给全世界带来的恩宠，让全世界的人借由耶稣基督的诞生，借由耶稣基督的宣讲，借由耶稣的死而复活，可以分享天主永恒的生命。所以这也是今天耶稣所说的，跟门徒所说的，他们是有福的，他们眼睛所看到的，耳朵所听到的，都是有福的。因为很多人想听想看，门徒们所听所看到的却看不到，那也就是只有今天所庆祝的这个奥基一样，这是借由耶稣基督的诞生，我们听到了，我们看到了天主的给我们的恩宠的生命，天主对世界的计划，天主对世界的整个人类的爱，以及天主愿意借由所有相信他的人给他们的永世的恩宠，那也完成天主的创造的计划。所以我们今天在庆祝这两位圣人的节日里面，当然我们教宗也很体贴，我们昨天庆祝了，也是因为今天的庆节的缘故，他把每个我们教会七月的第四个星期天定为祖父母及长者节，那为的就是对这些长辈们的一个特别的代祷，以及给他们特别的一个安慰。那我们昨天也庆祝了，那教宗在第一届祖父母节说的一个主题就是看我同你们天天在一起直到今世的终结。教宗我想不只是祈勉鼓励这些长者，那也是鼓励我们每个人，在特别长者的身上们，他们有他们的特殊的生命的经验，以及这个特殊的经验借由信仰所带来的这些安慰，那教宗也祈勉这些长者们借着他们的梦想，他们一生的梦想，结合天主的梦想，借由他们的记忆，生命里面所有的事情的发生的记忆，结合天主恩宠的记忆，那借由祈祷把他们的生命的经验以及信仰传给年轻人们，在特别在他们的身上所展现的坚韧的生命力，特别在这个疫情的时刻，教宗也希望透过这些长辈们的智慧以及他们的信仰的经验，天主同在的经验，这样的信心传给年轻人，那借由这样的一个传承开启一个新的世代，就是天主同在的世代，天主安慰的世代。那教宗也借由对长者们的鼓励也带给我们每一个时代特别是年轻人们代代相传的这个信仰，天主跟我们同在的这个信仰，那就是耶稣透过天主，透过耶稣，透过圣母，透过圣雅敬圣安娜给我们的准备，以及给我们的恩宠，永生的恩宠。所以我们在这台弥撒里面再度的透过二圣的代祷，也透过耶稣，透过圣母给我们的一个恩宠，让我们真的感谢天主，我们能够看见，那我们能够听到天主透过耶稣给我们的种种的恩宠，也让这样的一个永福的生命，天主的恩宠，天主的准备，不只在圣雅敬圣安娜身上的恩宠跟准备，也在我们每个人的身上有这样的准备，我们也领受这样的一个永福的生命，也见证这份永福的生命所带给我们的恩宠。天主降福大家。
上主和天主，你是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你的劳苦果实麦面饼呈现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愿天主永受赞美。上主和天主，你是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人的劳苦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各位弟兄姐妹，亲们祈祷，望全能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望上主从你的手中收纳这个圣祭，为光荣并赞美他的圣名，也为我们和他整个圣教会的益处。上主，求你接受我们为亲从你所呈现的礼品，也赏赐我们分享你曾许给亚巴郎及其后裔的恩泽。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借着我们的主基督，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你恩赐你的教会今天欢度圣雅敬和圣安娜的纪念日，你借圣人善行的榜样鼓励我们，你借他的宣讲鼓励我们，你因他们令你欣喜的祈求时常保佑我们。因此我们随同天使和诸位圣人同声歌颂你，赞美你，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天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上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所创造的万物理当赞美你，因为你借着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以圣神的德能养育圣化万有，又不断为你召集子民，好能时时处处向你呈上纯洁的祭献。上主，所以我们恳求你借着圣神圣化我们献给你的这些礼品，使成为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我们遵照他的命令举行这项奥祭。他在被出卖的那天晚上拿起面饼，感谢赞颂你，把面饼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感谢赞颂你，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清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
信德的报基。基督，我们传报你的圣使，我们歌颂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因此我们纪念的圣子为拯救世人所受的苦难和他光荣的复活升天，便期待他再度来临，以感恩的心情献上这具有生命的圣祭。请垂顾你教会的奉献，并接受这赎罪的牺牲，求你使我们借你圣子的圣体圣血得到滋养，并充满他的圣神，在基督内成为一心一体。愿圣神使我们成为你永恒的祭品，得与你拣选的人首先与天主之母同贞荣乎玛利亚、圣母的敬佩圣若瑟、你的圣宗徒及光荣的殉道者圣雅敬圣安娜，以及全体圣人共同继承天国的产业。我们靠他们的转求不断地获得助佑。上主，但愿这与你修好之际有助于整个世界的和平与得救，并使旅途中的教会、我们的教宗方济各、我尼贝的仆人、所有主教圣职人员以及你所救赎的全体子民，在信德和爱德中坚定不移。你既愿这大家庭次立在你台前，求你福音全家的愿望。仁慈的圣父，求你使善居各处的子女和你团聚。求你垂怜我们的祖先、已亡的亲友和所有在你宠爱中去世的人，恩准他们进入天国。我们也希望将来在天国永远同他们共享你的光荣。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因为你记得他赐给世界一切美善。全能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就是基督，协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们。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天下万国普世权威，一切荣耀永归于你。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望。阿们。愿主的平安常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请大家互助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除免世罪者，蒙召来赴圣的人是有福的。主，我当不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让我们再次怀着信望爱之心，来领受天主所准备的给我们的最大的恩宠，就是耶稣基督的生命来到我们内心，天天跟我们在一起。吾主耶稣，我俯伏在你脚前，
向你献上我痛悔之心的忏悔。我的心陷入虚无的深渊，却又沉浸于你圣善的临在。在你爱的圣事里，我朝拜你。在我心献给你的简陋居所内，我渴望领受你。在等待圣事性共荣的福乐之际，我愿在精神上拥有你。无主耶稣，求你来到我内，我也进入你内。愿你的圣爱能燃烧我的整个生命，无论生死，我相信你，我盼望你，我爱你。阿们。请大家祈祷。仁慈的天主，你愿意你的唯一圣子生于凡人，好使我们人借神庙的洗礼，经由他而重生，成为你的子女。你以儿女之粮保育了我们，求你借纳使我们成为义子与你的圣神，圣化我们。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我们降福之前，我们也感谢天主。我们今天刚好两个月的平日弥撒的直播，那我们明天开始，政府也有限度的开放，回到我们圣堂，我们可以大家期盼的可以实领圣体，那参与弥撒跟弟兄姐妹们共荣，我们感谢天主给我们的这个恩宠啊。那我们也感谢很多的弟兄姐妹哈，每天忠实的可能七点还没开始哈，就在线上等待弥撒哈。我们求天主也降福大家这样的热心啊。那我们相信天主会借由我们的渴望赏赐给我们所需要的恩宠啊。所以我们也鼓励大家明天开始回到堂区参与堂区的礼仪共荣那也共同生活出信望爱的一个见证的团体那我们这个直播的服务我们也考量到可能不是一下子堂区的全部开放所以未来的两周我们也会持续的直播但是我们还是鼓励大家回到堂区这个直播服务只是为可能还是不是很方便回到堂区参与的弟兄姐妹那我们也求天主降福大家，也降福我们这两个月来为我们提供直播的弟兄姐妹们的服务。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阿们。弥撒礼成，你们去传扬福音吧。感谢天主。